下面讲解如何在 Unity 软件中使用 Read-Write Write-Write 功能块。本讲解以 Unity 6.0 版本软件为基础，硬件为 M340BMX P3420-20 CPU， 编程语言为 LD 梯形图。首先打开梯形图程序段，在空白处点击右键，选择 FFB 输入助手，在 FFB 类型里头直接输入我们要用到的 Read-Write 功能块的名字。点击确认，然后在鼠标在空白处直接点击一下即可放置 Read-Write 功能块到梯形图上面。我们也可以通过拖动的方式把这个功能块拖动到我们想要放置的地方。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 Read-Write 功能块上面的各个引脚的功能，以及如何通过它来实现通讯的功能。首先第一个是 EN 引脚，EN 引脚是这个功能块的使能端，也就是说这个脚通了之后，这个功能块就进入工作的状态。如果它是不处于导通状态的话，那这个功能块就是处于一个非工作状态。我们可以通过它来实现启停这一个功能块。接下来第二个是这个 ADR 这个管脚，ADR 的话是交换目标实体的地址，通俗点说也就是咱们要去通讯去读的目标机器的账号地址或者是 IP 地址。下面一个是 OBJ， OBJ 为读取的对象类型，比如说我们要去读取是百分号 M 或者是百分号 MW 的相应的数据，就要在这里头去填入百分号 MW。NUM 为我们要去读取的第一个对象的索引啊，也就是首地址。NB 为读取的长度，然后是 RECP， 这个地方是包含所读取对象的值的字表，也就是说读过来的输入的值存放在本机的地址字表。最后一个 GEST。GEST 是交换管理表，为连续的四个字长度的一个交换管理表，记录一些跟这个功能块相关的一些通讯的一些管理参数。下面咱们来举个例子，咱们来看这段程序。这段程序所代表的意思就是通过 Read-Write 这个功能块去读取账号地址为二的设备上面百分号 MW10 开始的连续三个字，也就是百分号 MW10 11 12这三个字存放到本机的百分号 MW20 21 22上面去。这就是 Read-Write 的基本用法。 Write-Write 的用法也和 Read-Write 大体一致。咱们来看一下下面这段程序，从大体上跟刚才 Read-Write 差不多，会稍微有一些小的区别。咱们先来看看这段程序代表什么意思。这段程序所代表的意思就是把本机的，也就是咱们现在这个程序里头 M30 CPU 里头的百分号 MW5051 这两个连续的两个字写到账号地址为2的
重站设备的百番号 MW40 和41两个字上面。这就是 WriteWar 的用法。关于 ReadWar 和 WriteWar 的详细用法或者说是详细参帮助，请参详 Unity 软件帮助。以上就是如何在 Unity 软件中使用 ReadWar、WriteWar 功能块的讲解，谢谢大家。